1840年，第一次鸦片战争爆发，标志着中国屈辱的近代历史到来，清朝以失败告终。很多人都说是因为清朝的武器装备落后，再加上军心涣散才导致的。这场和英国人的战争的确输得非常惨，中方死亡22700人，英军死亡仅523人。可据史料中记载，在第一次鸦片战争中，中国的清军使用的武器装备并不是太落后，究竟为何会输得如此凄惨？屈辱的开端究竟是什么？这里是史约馆，订阅我，了解更多神秘的历史故事。林则徐虎门销烟。1839年6月，林则徐的虎门销烟震惊了全球，世界的各地的报刊都赞赏了中国的做法，抨击英国贩卖鸦片的罪行。例如剑桥大学的蒂尔挖著在中国做鸦片贸易罪过论，认为贩卖鸦片侮辱了英国的名声。新加坡的报纸也指出鸦片系不法之贸易，中国官府理应禁止，应禁鸦片烟，尽其所能而行，所事皆是公正合理之事。然而英国官方却不这么想，当消息传到英国外交部后，外交大卢帕麦斯顿竟然报告英国议会，建议抓住机会发动战争。1839年10月，英国内阁就已经暗中调遣一支远征军前往中国。1840年1月，维多利亚女王在国会发表了对华战争的演讲，在经过激烈的讨论后，英国议会最终在4月7日以262票反对、271票赞成的微弱优势通过了对华战争的提案。为何英国一定要发动对华战争呢？根本原因是英国已经基本完成工业革命，需要巨大的市场来消化其产品，而中国是人口最多的国家，市场广阔。不过由于中国推行广州一口通商，使得中英贸易遭到严重的限制。1825年，英国又爆发了第一次经济危机，这场危机已经蔓延到鸦片战争之前，英国资本家想用中国的市场来缓解英国生产力过剩的问题。1840年6月，英国远征军陆续抵达中国沿海，有军舰16艘、武装汽船4艘、运输船48艘、大炮540门、军队4000多人。这是西方殖民者第一次有规模的入侵中国。英国的作战计划事先派遣一部分船只封锁珠江口，大部分船只北上切断台湾和福建的联系，趁机攻占香港、厦门等岛屿，再封锁长江口，最后到达天津，逼迫中国签约。在英国军队集结的时候，又发生了一些纠纷。虎门销烟后，林则徐要求外商必须签订永不夹带鸦片的保证才能进行贸易。当时美国商人比较配合，有45艘美国商船签了，但是英国驻华商务监督义律则拒绝签保证书。为了恢复中英贸易，林则徐给英国商人发放茶叶作为鸦片损失的补偿，但是义律拒绝，并提出要在澳门卸货，林则徐拒绝了义律的无理要求。不久到达珠江口的英国商船达到了32艘，大都希望恢复贸易，但是义律坚持拒绝。到6月，一群英国水手到尖沙咀村酗酒作乐，殴打了中国居民，导致一位中国人丧命。林则徐得知后要求义律交出凶手，但是义律却拒绝，而是自行开办法庭进行审理。实际上在中英贸易过程中发生的纠纷不少，但是两国法律体系不同，英国人认为中国法律太过于残酷，因此都不想接受中国法律的制裁，法律上的冲突也是英国开战的一个因素。1839年7月，义律舰英国军舰已经到来，有恃无恐，多次带领英国军舰和商船在珠江口挑衅，产生了九龙湾之战、川鼻洋之战、尖沙咀之战、关冲山之战等。在这些战斗中，英国军遭到了失败，这让英国意识到用几支军舰就能够挑战中国海岸线的时代早已过去了，现在必须要扩大侵华的规模，战斗即将升级为战争。第一轮交锋。1840年6月，英国远征军开始封锁珠江口，义律为远征军总司令，清朝也在积极备战，林则徐加紧整顿水师、演攻战、购买西洋大炮、改装民船、招募丁壮等，使得广东的防御得到了进一步的加强。不久，英军开始进攻虎门，遭到了清军水师参将赖恩爵的坚决反击，英军见无机可乘，就放弃进攻广州，选择北上。不久，英军进攻厦门，福建的清军开炮反击，结果击沉了军舰一艘，英军又不得不放弃厦门，继续北上。从广东和福建的战斗来看，只要清军加强防御，坚决反击，那就可以打赢这场战争的胜利。然而江浙一带的总督巡抚腐败不堪，防御也不堪一击，这让英军找到了突破口。6月初6，英军闯入浙江舟山，企图占领定海，
定海县令姚怀祥拒绝。英军开炮攻击，随后登陆，用了一半天就占据了定海。接着英军八艘船只北上，到达了天津白河口，要求清朝进行谈判。直隶总督琦善接待了英国代表，并趁机进言攻击林则徐。道光帝听信了琦善，认为林则徐禁烟运动中处置失当，引发了战争，因而将之革职。随后让琦善和英军在天津口谈判，当时天津的防御也非常虚弱，因而琦善提议双方在广东谈判。英军也担心孤军深入补给困难，所以同意了。1840年10月，双方的谈判开始，英国正式提出开放四个通商口岸，赔款、割地等几大条件，琦善只敢同意赔款烟价600万两，不敢答应其他要求。另外，琦善对林则徐的防御措施进行否定，将招募的兵勇遣散，导致广东的防御也空虚了。道光帝得知后，采取了强硬措施，下令烟价也不能给，同时要求沿海各省立即做好战争的准备，加强防备。一律见谈判失败，就下令3500名英军进攻虎门。经过激烈的战斗，虎门的各个炮台最终沦陷，水师提督关天培牺牲，英军还趁机占领了香港岛。道光帝得到消息后，将琦善革职拿问，以义山担任靖逆将军，从湖南、贵州、四川等地调遣17000军队赶往前线。义山也是昏庸无能，他开始是不敢开战，后来又觉得不开战就无法获得军功，于是他下令清朝水师主动进攻英军。清朝水师派出小船暗中靠近英国舰队，然后投射火药进行火攻，取得了效果。不久英军反击，清朝水师在英国坚船利炮的进攻下难有还手之力。随后英军进攻广州，夺取了广州山上的各个炮台，居高临下对广州开炮。义山被吓破了胆，向英军投降，随后双方签订了广州条约。义山答应以600万元赎回广州，并赔偿30万元。广州条约的签订代表鸦片战争第一阶段结束了，双方暂时休战。第二轮交锋，英方认为开广州条约尚未达到战争目的，坚持继续开战。1841年4月底，英国召回义律，以普鼎察主持侵华战争。普鼎察到达粤海后，以1300人留守香港，带领军舰35艘、3500人开始再次北上。7月，英国攻占了厦门，留下400人镇守。8月，英军第二次进攻定海，定海第一次陷落后，道光帝以御谦为两江总督，加强了浙江的防御。英军几次闯入定海都遭到清军的英勇还击而撤退。到17日，英军兵分三路发动总攻，清军血战到底，最终因为武器落后的战败，王锡鹏、葛云飞、郑国红三位总兵壮烈殉国，定海再次沦陷。随后英军进攻镇海，清军顽强反击依然失败，总兵谢朝恩阵亡，钦差大臣玉谦气绝身亡。英军又对宁波发动进攻，宁波提督余步云和知府邓廷彩闻风而逃，使得宁波沦陷。浙江三城沦陷后，道光帝派遣大学士易经为扬威将军到浙江应战。易经集结清军40000人，招募乡勇90000人，他想一鼓作气收复浙江三城。1842年 Genzhai 清军兵分三路反击宁波，方面清军冒雨攻入宁波城，和英军巷战，损失了500人而被迫撤出。镇海方面，清军在攻入城内和英军开始拉锯战，三进三出，最终还是失败。而收复定海的军队还未攻城就被英军击溃。当时英国侵华总兵力已经增加到了20000人。4月初四，英军计划向长江干流挺进，在途中英军进攻了乍浦，此战1700名满洲八旗士兵死守乍浦，让英军死伤60多人，被俘虏16人。满洲八旗的表现给英军留下了深刻的印象。乍浦之战后，清朝钦差大臣齐英派伊礼部提出停战议和，遭到英军拒绝，英军放弃乍浦，到达了吴淞口，此地为江南提督陈化成驻防，他治军严明，使得吴淞口的防御坚固。5月初八，英军对吴淞口发动进攻，陈化成英勇反击，经过两个小时的苦战，击伤英舰数艘，英军死伤20多人。然而两江总督牛建临阵溃逃，使得东炮台被攻占，陈化成坚守西炮台反击，持续5小时，最终阵亡。吴淞口之战后，上海沦陷。1842年6月，英国军舰60多艘，军队10000多人开始进攻镇江，
京口副都统海陵带领1580骑军队固守，英勇反击，给英军以重创。英军入城后，双方展开肉搏战，直到全军覆没。清军此战死伤和失踪648人，英军死伤165人，包括4位军官死亡，15位军官受伤。海陵建成已破，自缢身亡。6月26日，英军陈兵江宁，此时清朝的求和派占据了主导，道光帝也不得不妥协。7月，道光帝派遣钦差大臣齐英抵达江宁，和英国进行了谈判，最终签订了南京条约。第一次鸦片战争正式宣告结束，中国近代的耻辱历史也拉开了序幕。在第一次鸦片战争中，英国的武器要远远领先于中国，这也是更大战斗中中国军队损失大于英军的原因之一。但是武器并非是清朝失败的根本原因，从战争的过程来看，清朝不乏有英勇善战的军队，也有激战到底的军官，但是清朝许多官员软弱无能，甚至临阵而逃，他们自己无法领导战争的胜利，还在朝廷大搞舆论，打压主战派，力主求和，最终导致战争失败。当然，道光帝的立场也不够坚定，他在几次失败后就失去了信心，没有血战到底的信念。实际上，英军占领的城市越多，兵力就越分散，补给就越困难，最终也会失败。但是道光帝没有耐心，最终还是选择了谈判，使得前期的努力功亏一篑。更重要的是，道光帝的这次妥协开辟了清朝对西方求和的传统，一次妥协就严重打击了中华民族的自信心，使得无数的妥协、无数的屈辱条约接踵而来，使得中华民族陷入了严重的危机之中。